土琴好酷啊，玄乎其物。哎呀，老灰的，老灰的，哎呦，吃金兵路。土琴，欢迎光临秋红来。魔术，原来是魔术，水。技能，等一下，请你饮一杯。酒宴，等一下嘛，请你饮一杯。我大姐今日在南门宴公开演出，为大哥千万莫赐贵。走，小红来第一美人郑中华，你公开演出了，行行行，进来去接位。老子，刚才多谢你的赞助演出。请注意家里，老子我是普通家里，我是几时无声也是家里。卖断盘，看来我是要去从秋风来经营的美满。老子几时美满？也只有花。我这今日红酒，我多你一斤。今夜戏弄心胸，也不会羡慕。难道是我多事？老子，我是姚记，你从秋风来经营的真好，我当初果然无看错，是老子不起。过一个天真少年，过一个温柔人心，想掀开底牌。要挑战文明的气球，话务飞机，我离开秋风来这段时间，你发觉任何异样吗？比如水、木屑、妖气，哎呦！俏红来胜利一天比一天好，人气是安尼强强滚，姚记伊嘛真上道，我三顿三顿海味兼护肤美容，那有啥物异样？是真？哎呦，了当，真久无见咯！在此地多了四日，俏红来期待父母恩重。看来真是一个恩人，我是要去成为任兵府分进秋风来照客，伊并非是魔界人。老子想什么？无什么，只是我也应该离开了。真紧，这几天我忙于表演，一直无好好招待老子。临走之前，让我为你表演一场。也好。文笔笔，相识金石为，缘分金何在？莲花起怒水，莲花经历自然改。为文不爱魂牵自海，求比为官所不快。比别下听，水出金不比西港就变。
一休听着弟弟令，尊我姬。我是要给李秋兵上路，老子你自己保重，我怎样不虚路，你这里亲父以后金不丁也是金不丁，一切如同英雄随便的恐怖，就是我今后人可以看出不长，只要金不丁听到暗号就为人所控制。